奥万大国家森林游乐区，现在位置奥万大森林游乐区的游客中心。奥万大自然教育中心，花园步道。旁边有一间树屋，特别的，前方为生态池，生态池。奥万大，
游客中心500公尺，赏鸟平台1480公尺，奥万大吊桥1930公尺，松林区2110公尺。山坡步道，睡觉了，让你这样。哦，楼梯，前方是往下的阶梯。梯都是一直陡降。一直急速往下，是往吊桥的奥万大吊桥的方向。奥万大森林游乐区位于南投县的仁爱乡，它是隶属于南投县南投林区管理。它的海拔高度介于海拔1100公尺到2600公尺之间。奥万大森林游乐区的总面积是27平方公里。好汉坡步道的终点，汉坡步道的终点。看一下，前方是赏鸟平台。还有奥万大吊桥1640公尺，前面这座吊桥非常的漂亮。区内除了刚刚讲的万大北溪、万大南溪之外，还有马古溪、清水溪及脑寮溪主溪所汇流而成。今天的天气实在是太好了，万里无云，这棵树已经慢慢的变黄了，旁边这些树也是哦，树梢都已经慢慢的变黄了。
奥万大森林游乐区也是秋冬赏枫的热门景点。有没有？前面奥万大吊桥750公尺。距离奥万大吊桥剩下700公尺左右，目前是属于微上坡的坡路。喂，奥万大吊桥700公尺。奥万大的三结义成员有枫香、酸皮栗、青冈栗，天天黏在一起，所以称为奥万大的三结义。有记录线图，现在的位置，赏鸟平台。枫香林，枫香林是奥万大森林游乐区最著名的景观。它位于南溪与北溪的交汇处，前方可以看到奥万溪的吊桥，背后是青山白云。第一平台凉亭赏鸟步道。游客中心，奥万大吊桥450公尺，大约还有15分钟的路程。啊，这边地上都是落叶了。哎，你看那个树啊，这个就是。在这个位置，它在树上。森林教室，前方就是奥万大吊桥。大吊桥，奥万大吊桥，
前面就是万大北溪与万大南溪的交汇口，所以这一条是万大北溪，这一条是万大南溪，交汇之后就变成万大溪，吊桥就刚好横跨在万大北溪。这个吊桥的长度可说是非常之长，但是感觉这个吊桥的设施是蛮新的，它的油漆都像是刚漆上去，所以走起来让人比较放心一点。前方是松林环状步道，它的铺面就是完全就是用松树枯黄的叶子所形成的天然铺面，走起来非常的柔软，很舒服。非常巨大的风箱，看一下，庞然大物。
他们去找。爸比，我在这边吃油饭等你，你们会在这里油饭吗？你们不回来了。没有，一定会经过这边。没有，一定会经过这边。一定会经过这边。一定要经过这里。一整片的九重林。回程我们走扫描平台的路线。爷爷说用尺，用尺。你说不痛就用尺啊？你说不痛啊？你不痛，爷爷用尺啊？用尺比较。
力，我就会慢慢找。